气好好，我的天哪！而且今天不是我自己拿 GoPro 哎、欸，久违的妹妹回归。妹妹就比较叛逆，她就是没有想要来我们频道，跑去别人的频道，跑去我的频道，大家可以订阅看一下十元，因为别人的频道给她的钱比较多。你知道频道有个系列叫做微冷门，这边就是超冷门。这里你是不是还不知道？你还上网查？我还上网查。我一开始想说，台湾有这个地方吗？这怎么被你跟路族人道歉？路族人，对不起，我今天开始好好发掘路族的美。所以我们呢，今天就是不走一个就是狂吃暴吃的路线。他每次都是逼我狂吃。真假的？对啊，还好，我要跟着你，跟着我，我罩你好不好？他们要逼我狂吃，什么烂计划嘛？最近频道经济拮据。这个牧场是免费的，耶、yeah, ，不用门票。这里喝光牧场，羊妹妹的家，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，很羊味。哎，还有个餐厅，哎，是咖啡厅。怎么办？我们现在有点慌张，不知道从哪里开始，有没有？我们先去牧场。好，我们先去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这里是沙坑区，给小朋友玩的。小羊喝奶奶区，喂小羊喝奶奶。小羊喝羊奶吗？哎、欸，对哈、嗯，如果你要贡献的话，我没有。你们想喝奶奶，对不对？饿了，是奶瓶哎，好可爱哦！谢谢，而且是热的，快点过来啊！我第一次就过来，激动，我的天哪、啊！我肚子饿，赶快给他。等我一下，你等我一下，我现在要顺便录个先动。你看，他叫了。好他不想喝了，他不想喝，你喝好了吗？为什么我男朋友那边那么受欢迎啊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他排挤我们啊！我们比奶还输给我男友，看他怎么样哎！好棒哦，喝奶奶，他们力量很大，喝奶奶哦。这次也太小哎、欸，这次的姿势他在做那个核心哎、欸，他是放式喝奶法哎、欸，你看那只，看你好多羡慕。他们排这样子，害我觉得想再买一罐，我想把所有的财产给他们喝奶。先冷静。这个牧草是，请自行到停车场牧草园去割牧草。这个农场很聪明，它就是要游客来吃的。真的？那羊可以吃哦。羊肝？哎，你很会割哎。哦，我都还不知道怎么下手。当初啊，我年轻的时候，我们家也是有一大片农田、哦。真的假的？假的。我们 Google 过了，这就是真的牧场，大家不要怀疑。有，有点像那个空心菜，不像，不像、哦、这样子有点像。对啊，有点像。好，去喂羊喽，牧草喂食区。他们真的会吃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他会抢，哎、欸，然后我就被他抢走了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他直接抢走，喂喂，喂，你很笨哎。小姐与流氓的桥段是约会吗？他们俩新的，他们俩接吻哎，他们在比赛。哎、欸，只好淡定哦。你看他嘴巴叼一个，你看那个嘻哈饶舌。哦，哎、欸，还有吗？刚洗的，要。哎、欸，你不怕那个骚味吗？会有吗？不会啦。来，你愿意半杯啦，看看。老板人很好哎、欸，对啊，来他给人家玩，哎、欸，还好，对，哎、欸，来来来，喝奶啦，他闻起来完全没有任何骚味，哎、欸，真的就反正牛奶的味道，嘴唇怎么那么红？你有吐口吗？有啊，来吃了，你赶快要喝了，还在这边补，干杯，嗯，真的没骚味、欸。是上牛奶，真的没烧味，老板，一丁点都没耶，老板。以往我们都是吃小吃，可是因为今天都特别来到这边了。这附近有一家餐厅，它专门吃土鸡，然后据说它的土鸡呢是 LV 等级的土鸡，只有你才有这种规格。对，我觉得不会好好。既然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去吃鸡，耶、yeah! ！爸爸生日，爸爸生日快乐！那有什么必点的吗？你赶快跟我说。那个狗尾鸡汤，还有油葱鸡。耶，菜来了！跟我想象有点不一样。啊，你是不是把土鸡成想的像铁皮屋、啊？我还是就是停留在那个印象。它的价钱看起来是中价位，可是以这样的分量来说，你会觉得哎、欸，还可以。因为它刚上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哇，好多、哦。对，分量超大的。好啊，谢
天还吃葱油鸡。哎，那个大姐，那个爸爸生日的大姐啊，那一天的葱油鸡。葱油鸡。哦，那鸡肉它是怎么加那种？它其实有扎实。扎实不是那种嫩鸡，对，不是嫩鸡，可是又咬起来很有肉感的，是吗？所以土鸡就是这样。我点你的狗尾鸡，爸爸生日快乐哦！这个狗尾汤喝起来好清爽，淡淡的枸杞香味，然后没有什么中药味，是蛮新。不会，好吃。那个姜香味跟那个麻油香味，我都觉得好棒，而且够味。而且那个软丝它切的超厚的，对啊。是厚的，咬起来超可爱，100分，也太高了。也是刚刚那个姐姐说要推荐，姐姐说甜点好吃哦，好酥脆，软呢，哦，这里面像软丝一样，然后有玉米。觉得就是肚子非常的热情，就是刚刚那个土鸡城的女儿，她就说这家杨桃汁就是开了非常久，然后说可以来喝看。我刚刚加酸加果粒，结果四杯这样才80块，那这果粒怎么吃啊？我不懂，还是那个叉子啊。哦，真的假的？你看，真的有一个竹签哎，真的耶，好酷哦。你喜欢喝酸吗？超爱酸，我没怀孕哦，我个人爱酸。没有啊，你的是有果粒的，是的。有啊，是有果粒啊，每个人都有果粒，每个都有果粒，我是加果粒。好好喝哦，真假的？很有味道，甜中带酸，酸中带甜。我的是加酸，可是也没有到，因为它可能加的不是柠檬汁，它是加杨桃原汁，然后再多加一点。对，那它可能买到比较甜的杨桃。我觉得这个喝起来蛮解渴的，我觉得这样就好了啦，不用太不要太甜。露竹番茄的特色，好粗啊，好粗啊，甜啊，甜啊，对啊，哎，我现在可以吃一个吗？他可以吃一个，有口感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直接吃了。越黄越这么像越黄越好啊，越黄越好。前面这个没有喷农药的，没有喷，直接吃可以。哇，你整个吃耶！买的可以放20天。我觉得这番茄味很浓厚的番茄。咦，今天就是你的挑战了。对啊。阿北他不敢吃番茄啊。阿北我不敢吃番茄。人生第一次吃番茄，献给阿北的番茄。这样好。好。那你就给他泼上吧。好，加油，加油！你种番茄多久了？20多年了。二三十年。那你才40岁哦。76岁。哇！我想说，40岁就开始吃。你那迟迟不敢入口，好不好？哎，你这样，你这样干嘛？磨牙哦！你整颗吃真的。太小了，什么意思？你不能只吃皮啦，什么意思？我决定买一点回去给我男友做沙拉。阿北就让我们采几颗过瘾。阿北不是我，他们没有什么开放给外人采，就是因为很多游客啊会把番茄就是乱弄。或者踩一颗掉一颗，然后就不好爱惜，导致有些损失。刚刚阿北说番茄节，然后我现场查了一下，它是12月11号和12号会有活动，现场还有水晶姐姐、泡芙姐姐、张文琪，而且现场有自己做扩香 DIY 耶，现场还可以闯关，像是闯关找阿北啊。我们今天已经玩过了，然后其实他有蛮多的活动了，反正你们自己搜寻就可以看得到了。然后那个番茄节之后的6日都可以采番茄，对，买番茄回去了，600元。本来想说要来鹿竹，番茄好像很有名，对啊，然后来这边看一下就不能采，但没关系，买了番茄回去也蛮开心的啦。就是采完了番茄嘛，就是走一个很乡村田野风，没错，运动完，
现在呢也要来吃小吃料理。风味好重啊！我觉得它的拉面对我来说偏软，嗯，偏软，因为我是喜欢吃硬的。来到这种比较乡村风的餐厅，一定要点个咸派去吃。它真的是很塞很满啊，鸡肉，哦，好酥哦。会辣吗？好酥哦。那不理你。好酥哦。我发现这里是大家聚餐的场所。嗯，对。我看到很多人就是带着爸爸妈妈，或是不是来吃饭，是要聊天啊、聚会啊。因为这里其实坐着还蛮舒服的，然后空间还也蛮大的。大客满哎，你的镜头要带过来啊！男友长镜怎么会那么笨呢、啊？天哪，傻眼！我没逼近他。所以今天收获也满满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回程，然后回程会经过台南。然后我想说，分送露竹小番茄给爱吃灰，好不好？就是感谢爱吃灰带路，就是这么专业 ，Go！哎，我们来到台南了，爱吃欢迎来。有看网络上他写蔡英文都爱吃露竹，他没有啥，我在那里都直接吃，直接吃。所以不用洗哦、喔。不用啊，我就这样吃就好了。不，吃很多吗？吃很多哎、欸。真的、哦。好吃。所以你今天有吃吗？他们有吃啊，他们说很好吃。一小块。你放车上。去吧。拜。哎、欸，我们隔了两天回家了，因为他要来我们家拿番茄，而且要亲手做沙拉给我吃。对，而且你知道我最近还去买了很多盘子，真的。因为我想说你会用到。我怎么觉得变多了？我记得那天拿蛮多的。哎、欸，怎么还这么多？怎么还那么多？这一次好像蛮划算的哦。对啊。好，哎，你看 ，juicy， 哎、欸，真的水滴型的。对啊，水滴型的。哇，怎么雷啊？耶，今天终于可以拿来用了，有暑假，很健康，放在旁边，好香哦。早上，天哪，早上端给男友吃。早安，亲爱的，今天早餐好，是露竹番茄沙拉。好了，这是番茄，所以其实蛮简单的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还要把这个番茄就是一份送给大家，超多的，你们会想要吗？算了，知道你们手上可能已经烂掉了，我们先帮你吃。你们可以番茄节的时候，或是采用番茄，也不一定要番茄节，因为露竹番茄就有名。对啊，你只要就是有经过露竹番茄的产地，因为那天我们问那个大哥，他是说一年四季。对，你们就买一点回去好不好？好吃好吃。OK， 那这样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